就是过敏。看着欺负你的人不得不向你低头，又欺负没男的样子。大家好，我是 Holly， 我今年36岁，是一位行政主管。我子痪手术已经经过2个月了。我当初想要做这个手术的原因，是因为我女朋友是一位刀房护理师。那刀房护理其实很操劳，所以他们睡眠变得很重要。但是我的打呼针其实会影响到她的睡眠品质。就是过敏。看着欺负你的人不得不向你低头，又欺负没男的样子。这个世界上还有比这更让人开心的事儿。他就会变成说他上班很累，回家之后又没办法睡好，其实负担蛮大的。那这部分才会引发我想要去做这个手术。术后其实对我的影响蛮大的。第一个是我女朋友的睡眠品质真的变得很好，我自己检测，包含她自己的有感听觉，她都没有感受到我在打呼。那再来是因为我本身以前就是业余的运动选手，那我就算现在坐进办公室之后，我还是希望这件事情不要退化太严重，所以我一直有在很大量的训练，但相较之下体力就会很明显的有差别。那这部分在于是睡觉，我以前只要睡觉，只要一趴着我就开始鼻塞，那只要鼻塞的时候，其实我睡眠品质是非常不好的。但做完这个手术之后，我发现我反而几乎没什么鼻塞。而且早上起来精神状况就变得特别好，表示我晚上应该是有睡得蛮好的。术后的照顾嘛，我觉得其实有分2个部分，因为我是鼻子跟喉咙都有处理，鼻子我可以基本说完全没有痛感。那喉咙的部分，因为它是有伤口，所以就很像是嘴巴破洞的感觉，其实也没有严重到什么地步，就是伤口碰到的感觉啊，差不多这样。但不难照，因为基本上没有照顾过它。基本上我觉得教主的服务人员非常的亲切，而且好啦，这段不能被我女朋友看到，因为每个都很正，光这样我就买单一半了。但是其实他们没有那种距离感，反而是很亲切的去跟你说你该怎么照顾自己，后面有什么需要，他会自己主动关心我。那再来，知道教主之前，我就已经知道何医师是在鼻权威是非常资深的一位医师，甚至是老师级的角色，所以我其实蛮放心的。所以这部分的话，其实教主跟何医师对我来说都有给我很大的信心，所以才选择教主。平常会鼻塞吗？会鼻塞。对。那因为这个都跟呼吸道的阻力有关，就是说，包括从鼻子、嘴巴进来，如果这个地方比较狭窄，那就会造成我们的软腭去拍动，造成打呼以及睡眠呼吸中止这2种情况。所以我们就要看鼻子如果有症状，当然我们鼻子可能就要把这个鼻夹做个处理，让它缩小。口咽部分包括扁桃腺、悬雍垂、软腭。像我们可以看到悬雍垂特别长，然后软腭空间比较狭小，舌根叶比较厚一点，那这个都是造成呼吸道阻力的一个主要原因。这一区域我们可以选择用雷射或是用高周波的方式做手术，让它这个整个地方呢变宽，不但鼻子会变得比较不容易鼻塞，比较不会过敏，那对打呼也都有帮忙。但是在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的改善上呢，通常要在2周后才会逐渐呈现，因为2周内组织还会稍微有点水肿状态，所以2周后开始水肿状态比较消之后，打呼的情况呢逐渐会改善，特别是在满1个月之后的改善情况就会比较好。就是过敏。看着欺负你的人不得不向你低头，又欺负没男的样子。